反正就分手了。我没有思考完爱不爱他，反正就分手。我只希望我自己赶快振作起来。什么呀？这样子。好可爱啊！白痴啊！你在干嘛？美丽没送啊！美丽没送啊！美丽有在看吗？你是听谁说就是有学妹喜欢陈思宏？美丽，美丽好。